欢迎收看《新闻大白话》，我是主持人翟轩，马上欢迎一下这个阶段加入我们讨论来宾，退役中将帅化明。主持人好，各位观众大家好。国际事务专家赖月谦。主持人好，观众朋友大家好。还有前大使杰文吉。翟轩好，各位朋友大家好。好，昨天有这个消息出来，让大家听了吓一跳哦。美国的人权斗士被下了封口令，他是这个美国的人权基金会的创办人哈佛森哦，他到立院致辞，然后他讲了一番话，让他听了很傻眼哦。他就说马政府曾要我不要批评中国大陆哦，他说哦，我在马政府时哦，首次来台演讲，演讲前收到通知说切勿批评中国，我就把更多的批评言论加进了讲稿，就是还故意唱反调这样子。然后结果呢，讲了五分钟，这个马英九就离开了。会议结束之后，连马政府派的驾驶也叫我自己搭计程车，回到了饭店还被通知已经被退房了，房间就早已清空，行李还丢在一边。但我们听得很傻眼哦，有这种事情我们会没有报道哦，完全没有报道，怎么可能？然后哪间饭店这么过分，赶快讲出来，我们一起帮忙谴责、哦、这听起来就觉得好像有点超现实哦。但是呢，我们还是好好，如果是真的有真有其事，赶快把饭店公布出来，我们也可以去查得到哎，当时有没有这样的情况嘛。那陈建仁讲说，哎呦，希望马英九能够多听听哈佛森的感受，跟他说最好的说明。范云这回又活过来了，他跳出来痛骂马英九是台湾民主之耻哦。然后呢，马英九马盼的回应也是蛮妙，他说用膝盖想也知道马英九有可能对外宾讲这种话吗？因为其实马英九对于质疑他的人或者是什么反而愿意挑战他的人，他是更客气的、啊、大家如果有印象的话，马英九的个性不是你们想的那个样子哦。所以如果有这么失礼的外交待遇的话，这哈佛森不是早就在第一时间就应该要开一个国际记者会来痛批了吗？因为他就是主张人权基金会，我们台湾这么没有人权，做这么不民主的事情，他应该第一时间就应该要大肆的跟全世界讲了嘛。哎，结果没有啊。那所以马办就讲说，你应该反而应该为你这个不当的造谣向马英九道歉才对哦。那这个人权基金会简称 HRF。那还是有一点争议哦。过去古巴就谴责中央情报局支持这个 HRF 的行动，因为长期被认为是 CIA 的门面哦，还负责推动针对拉丁美洲的变革进程的一些颠覆行动，甚至2009年曾经参与刺杀玻利维亚总统的行动。那创办人哈佛森也曾经在萨尔瓦多和尼加拉瓜的 CIA 工作过，就是也有这样子来自古巴这边的媒体的一个报道哦。那再来我们看看赖清德、哦、好像今年以来一直在讲一件事情，就是不准以美，他还亲自下令啊，在今年一月份的时候就定调不准以美，也不要离赖哦。我们来听听。千万不能让有心人故意发起的怀疑美国的言论假作社会贡献，那这样吃对台湾非常不利，是我们千万不能忘记美国在背后帮忙压制专制独裁国民党，所以台湾的民意才有法度一步一步迈向民主成功的道路。对，今年年初就开始这样讲，所以见到了罗森伯格第三度访台啊，然后我看到有一些绿媒在那边讲说，第一个见的就是赖清德啊，然后赖清德又要跟他聊啊，就说哎。慎防以美论，就话题都一直在一整年都在讲一个话题、啊、就、欸、不要以美论哦。那主要是因为美国也有依赖论这样子。那我们看看马英九他去到了美国纽约大学演讲、哦、他就讲说反对台湾武器化，有美国人想把台湾变成乌克兰第二哦，部分的美国人意图把台积电当武器，意图把台湾当战场，意图把台湾变成第二个乌克兰。我们当然欢迎美国朋友对我们的支持哦，但是绝对不欢迎把台湾武器化的思维。那包含了主持人，还有这个纽约大学教授以及在场的师生都频频点头啊。难道纽约大学也以美吗？就自己本身美国的大学也怀疑美国、哦？那我们的现在青年哦，听到这个消息更紧张了，因为志愿役两年超过了7000人离营哦，去年4600多人提前离营，今年一到九月就又有3000人了，哇，这个人数非常之高啊，所以两年到目前为止还不是整年哦，就已经有7000人离营了。那换句话说，如果现在这么缺兵的情况下，那就是换成义务役要变成
主战兵力吗？所以让大家听了觉得很担忧哦。那国防部讲说，这两年哦，因为不适服退役的人数的确比起平均值2533人高很多。哇，这两年就高出那么多哎！以前大概过去的平均都是2500人哦，现去年4600就已经超出很多，今年就已经光是1到9月就已经超过3000人了。那原因不是很明显吗？就是因为战争嘛，现在大家忧心这个战争嘛。那我们看看，加拿大跟中国之间哦，现在又有一些摩擦，因为加拿大的媒体有讲说，中国大陆危险拦截加拿大的巡逻机相距哦，最近不到，就是大概不到5米哦，非常非常的接近。我们来看一下这一段影片。Okay, that's within like 5 meters of the way. Oh yeah.所以有这样的画面出来，然后加拿大的防长就讲说，这是一个鲁莽危险的拦截啊。那加拿大广播公司的报道是说，当时加方正在监视东海的航道上面是否有船只试图违反对于朝鲜石油禁运的规定哦。那所以他侦察机在8个小时之内被拦截了数次，但是考虑到靠近中国海岸哦，所以加方对最初的拦截是没有异议的。但是在最后一次的遭遇当中，解放军的战机飞到了距离加拿大侦察机不到5米的地方，还发射了多枚的干扰弹哦，所以加方也有这样子相关的报道跟指控。那再来我们看一下这个福建舰跟歼35哦，陆基版的歼35首飞，那出了3个型号要来搭配福建舰，因为歼35的研发进程跟福建舰基本上是平行的。那在福建舰进行这个海试的时候，歼35也会更进一步的技术突破，就是双发先进的这个歼35舰载机跟单发的 F35C 可能马上就要来了。那福建舰使用的电磁弹射技术，在起降的效率上会领先一代，空间也会变大，所以舰载机的数量也会变得更多。那所以这个歼35又领先了一代，所以整体的战力，就是包含了这个战斗机跟这个福建舰都是提升的，所以总战力一定会比起传统的航母更加的完整。那这个首先我们来请教一下帅将军。首先我要谈赖清德讲的愚昧论啊，今天我们在座3个，我从小是看好莱坞电影长大的，军中用的是美式装备，那我参访过美国也10几20次，我自己也在美国参谋大学读书，讲起来应该是亲美派。等到我到了中将阶层，开始接触到军售跟战略问题的时候，我发现美国的高层，美国军人不是不可爱，美国的军人非常 gentleman， 大部分来讲都是好的，但是到了他的国安层次，那就狗屁倒灶，什么事都出来了。为什么要以美呢？你要帮助台湾是这种方法吗？把我们当个武器来用啊？要当刺猬又不给刺，要我们去围堵中国大陆又不给像样的武器，就是拿我们的人命去换来围堵中国，这种朋友真是宁可不交啊！那我怎么不怀疑你的作为就是这样子嘛？你不要说骗我一个人。介大使在美国大使馆做过，赖教授也在国安单位做过。你越到高层的单位去，最能够看清楚美国的嘴脸，因为他的政客无所不用其极。刚刚你讲的那个人权斗士，那标准是 CIA 派的，这养的这个人物了。CIA 在全世界干的都是见不得人的工作，替美国颠覆人家政府。你这个人，马英九我们也认识很久了，他连做这种事都不会啊，你叫他做他都不做，这种小动作叫旅馆里面把他行李丢出来，凡是认识马英九都知道，他跟民进党还要做全民总统，还对人家特别礼遇。我们国民党常常讲，马英九对付敌人比对我们自己人还好，所以你说怎么会对你一个小小的人权斗士搞这么下作的事情呢？而且马英九这么快能查到你在哪个旅馆，叫人家把你行李丢出来吗？造这个谣啊，你要造谣也要趁着马英九当时做这个事之后你把它掀开嘛，对不对？那他这个人权斗士以前服务的单位，我在书店里面买过一本书，叫做经济的杀手，
就是大学生被美国 CIA 吸收以后，就到中南美洲这些小国家里面去买通他的政府，夺取重要的资产，就搞这个颠覆的事情。对 ，CIA 是很里面行为是臭不可闻的，所以这种人出来讲，你们民进党还拿来运用，因为用得太晚了一点吧，对不对？你早的时候大家还有点可信，马英九当时做这个事，你举证莉莉哪个饭店啊，哪一个马英九的司机干过这种事？对、啊，所以这个东西啊，造谣也要有点本事了。这个以美论呢，是今天我们看，今天美国对台湾的手法跟对乌克兰有什么两样？啊，你不要怕，你加入北约，结果呢引发了战争，插兵不管。你说把台湾变刺猬岛，啊，来威吓吓阻中国的打仗，一根像样的刺都不给，给你手榴弹，给你步枪，干嘛？我们是非洲国家，拿 AK 步枪打仗的，所以这个东西。很多事情行为啊，为了要迎合美国，我们兵力不足，就把兵役改成一年，一年365天，有114天在放假。你训练出来不一定能打吗？我跟你讲，为什么当初募兵制有它的好处？4年兵呢、啊，对自己的东西很清楚，尤其是机械化，我们用的老战车、老甲车，经常会出现小故障。这个时候你是资深的兵的话。随便保养一下休息一下就可以投入战场，你要知道作战的时候一个报废的战场或者是停开的战场就是废物一个，就是被打的。所以这个东西我们对资深的兵的需求远超过这种义务役，你说叫他们做海岸守备那不是炮灰吗？海岸守备就是面对人家的舰炮飞机导弹最密集的攻击，人家才能登陆嘛。那当海岸守备不是注定是炮灰吗？所以这种手法只是为了拍美国人的马屁，迎合他的主张，台湾要多花人力多花城镇作战来消耗中国，这种居心很恶毒啊！我们是拿人命来换的。为什么很多4年兵要退伍？我为谁作战？为你美国利益作战，我死划不划得来？为中华民国牺牲奋斗是应该的，如果是为美国这个围堵中国的利益你来当炮灰你干吗？换我也不干了。好，我们来问季老师。这个整个事情啊，什么这个哈佛生啊，都没有听他讲话，我没有听到他自己出来讲这件事啊，全部都是范云讲的。范云帮哈佛生，他是哈佛生的，哈佛生他自己出来讲嘛，搞不好他知道这件事，他跟范云说：“你给我闭嘴啊，你不要胡扯。”是范云一个人在那边讲的，哈佛生没讲一句话。他说：“我听哈佛生，他借着哈佛生来干嘛？”来打击，就是在这个选情里面，他想立功，他想跟赖清德将来求一个官位，他是立功心切。范云是什么人啊？范云是选出来选民意代表，从来选不上的，从来都选不上的。然后呢，最后蔡英文给他一个什么不分区，一点民意基础都没有，天天就出这种事。我记得范云最清楚的啊。我们在防疫的时候，他搞一个公，他搞一个施压，让这个哈做这个所谓的那时候机组人员啊，把那个防疫搞成一个大破口，造成我们整个那个机场的那边开始这个机场的那个防疫医院开始变成啊这个疫情大蔓延，死了多少人啊？是不是他害的呢？他出来负责了吗？对不对？他号称自己重视人权。台湾每一次蔡英文在强害人权的时候，出现人权议题的时候，他出来讲过一句话吗？那这个根本就是胡扯八道嘛。范云是什么人？今天叫他把那个这个叫什么哈佛生一找出来对质，哈佛生有讲这句话，我就再来说。那这件事整个来讲，最可悲的是这个陈建仁，我们已经忘记了他到底干什么的、啊，那就是。就是垃圾时间电档的一个政治的一个怎么样一个什么一个哈那种啊不要第几流的咖，本来还让人家觉得他还有一点点好尊严，也在那边跟着叫什么啊，对不对？马英九会干这种事吗？然后你听那个话里面都是他说马英九政府时首次来台演讲，马英九政府时一共多久呢？马英九在任8年，第一个谁邀请他来的？你讲出来嘛，是马英九邀请你来的吗？对不对？什么马政府还给他安排的驾驶
警察自己搭自行计程车，绝对不可能发生的。嗯，这个故事讲的就是离谱，那更不要讲马英九什么时候他脸红脖子出过，什么时候这不是马英九我们认识他的风格。马英九基本上就是一个君子，是一个温良恭俭让的，而且他会去跟你这个什么哈佛生去计较这些事情啊？你哈佛生是什么料啊？我跟你讲，这从头到尾就是什么范瑜想搞一个什么类似当时王立强事件的这样子的一个翻版。他现在把这个 CIA 也扯进来，我告诉你，美国人可没那么好惹的。你一定要这样消费哈佛生，你以为就没事啊？我们现在请哈佛生出来自己讲话，范云不要在那边啊，在那边怎么样？这个哈，这个欺瞒造假，造谣，完全是造谣。然后居然这个电党的这个什么承建人也出来在那边这个，这一群人到底有没有水平，有没有水准啊？你讲别的人家还相信，你讲你民进党我每个都相信，你讲马英九没有人会相信。嗯，好，赖老师。民进党控制的立法院，范云现在已经因为当了不分区，所以离开了他原来所属的政党，投报了民进党。林昌佐也是如此啊，投报了，投怀送抱给民进党。那在台湾现在选举已经快到最后的关头的时候，由民进党控制的立法院，民进党花的人民的纳税钱，去邀请了一个啊这样的一个组织，这个组织被公认是 CIA 的外围组织，专门用来去颠覆其他小国的一个组织，啊，不是真正的 NGO， 是由政府 sponsor， 美国政府 sponsor 啊给予赞助的 NGO， 哦，所以是非 NGO 的 NGO 的这样的一个情报人员，跑来台湾去骂我们的前总统，第一个。政治操作很明显，太清楚了。第二个，你民进党的怎么可以用人民的纳税钱在我们的立法院找一个外国人，而且找一个外国人的情报组织的一个人跑来台湾去骂我们的前总统，可以这样做吗？然后这些人就跟着叫骂，然后骂到最后，陈建仁也下来插一卡。这个就是民进党的嘴脸，民进党的操作手法。可是我觉得广大的台湾的民众都很清楚知道民进党只会玩这一招，尤其越到选举的时候只会玩这一招，完全是在玩政治手段。坦白说，可耻、可恨、可悲。这个美国人拿了一点钱，不过他是委内瑞拉的，委内瑞拉出生的，委内瑞拉裔的美国人，拿了一点钱到台湾来就满足民进党的需求，他满足民进党的需求哦，哦，那是不是当初马英九没有给他钱，所以他不能满足他所指控的马英九的需求，是不是这样？讲清楚有没有收钱？你上次来演讲有没有收钱？这次来演讲有没有收钱？给大家讲清楚，我觉得应该要讲清楚。最后一个我再讲一下加拿大，加拿大。你的国家很远呢，如果说在这个空域啊，假设说跟朝鲜有敌对的，还有韩国哎，还有日本哎，还有美国在日本、韩国的军事基地，轮得到你加拿大人跑来这里耀武扬威啊？你跑来这边耀武扬威，被人家赶，刚刚好而已嘛，而且应该赶得更用力一点啊，那才刚刚好而已嘛。既然这么怕死，怕了就要叫，何必嘛？这么丢脸干什么呢？勇武一点，敢来就勇武一点，掉到海里面就游泳啊，游上岸，然后再把你送回去，勇武一点，不要怕。好，我们先休息一下，观众们回来。